人的一生，在緣分中生老病死，也在七情六欲中悲歡離合。而我則在生於苦戀之塵，也將溺亡於無限的情海。無需為我感傷，因為我只在多愁中牽掛。願意幫你釋懷世界的恨，當你願意踏出第一步，再話我知，我願意等你。多點愛，世界更美好。今天又是美好的一天了，希望今天都快快樂樂，放下仇恨，享受世界。大家好，我係 E.T 啊。咁話說呢，我本身係整咗個報警我知來龍去脈，男廁騷擾我知來龍去脈，誹謗官司我知來龍去脈。但我覺得如果我爆完之後，大家同失憶哥一樣都唔知我喺度講緊乜，所以我決定就由我入坑開始講，順便講下嗰啲心路歷程。我放低咗噶啦，哎呀我又掛住啦，哎呀彈出彈入啊，同埋釋懷一下世界的恨。